谢主席，我们请部长，蒋部长。部长请。陈委员早安。部长早。谢谢。部长，我想请教一下哈，是我们大专院校兼任老师的终点费哈，是现在我们大概有两个方向哈，是在上个礼拜三。上个礼拜三我们开公听会是好，那个时候我们教育部大概有两个方向，对，也就是要参照基本工资的涨幅跟军工教调薪的幅度，是原则上就是我们原来是有五个左右的方案啊，经过初步的讨论以后，在那个时间点去做公听会，以那两个您提到的这两个为主要的思考，以这两个为思考嘛，对，当时候我们的相关单位有说我们教育部应该是这个礼拜会有一个结果出来。上个礼拜我们已经开过我们相关的会议，已经这个做成了初步的这个决定啊。那当然因为照过去的惯例，那你们现在是送到行政院啊，过去的惯例，对不对？我们就要应该是，我已经透过我主持的会议已经完成了部内的程序。我现在当然不是说你们部内的程序嘛，对，我公听会你们赶在现场里面去承诺有这两个方向，应该你们自己内部就有一个目标了。是，我现在不是指你们教育部，是我现在指的是行政院。我们跟行政院，你有没有跟行政院沟通过？有，我们持续的在沟通。我们在这两个方案形成的时候啊，也已经跟人事行政总处这边有进一步的沟通。那现在因为部内的基本的方案决定了，我们还是要做一个协商。协商完成以后，我们就会送进去。送进去以后，请院里部长好，重点来了，协商好了吗？协商，因为我做的决定现在正在协商，因为是在上个礼拜三礼拜四的时候部里的这个，所以我为什么会说这个礼拜 是你们部里面，其实在公听会，我所召开的公听会已经非常清楚，你们部里面就有这两个方向，是但是我为什么会再继续追后续，是因为教育部所报出来的方案被行政院打回票了，又不是没有过往例，没有，应该这样说了啊，就是说这个方案，就是说，我想我们持续的跟这个人事行政总处这边在沟通。经费呢？相关的经费呢？相关的经费现在就是说由教育部出。这个当然我们也评估了啊，这个当在座的校长，我相信大概也都在关注这个议题。我想我们会这才是重点啊，进一步的来做，进一步的来做，进一步的来做处理啊。我跟这些校长报告一下，第一时间教育部是说要由各学校自己来做指引。然后请各校长打了一个回复，当然没有一个学校会说 OK 啊。你今天在整个人事经费增加的前提之下，你教育部又不钱给我，然后硬要叫我增加，那请问这个方向到底要谁来处理啊？我想这样子啊，就是说我们16年这个兼任的这个薪资都没有做调整，这个在这个时间点上大家都关注，我想我们也应该做一个努力，那让这个调整能够在这个新的学年应该是可以发生，这个是这个努力的一个方向。同时这个我想我们也已经把我们的方案，是我现在要的，我要讲的是说时间点什么时候可以确定，时间点你只要经费没有确定好，它永远都有可能是悬在那边的一个案子。不会悬在那边，我想务必。那教育部要出吗？这一部分我想我们现在讨论好了，由谁出？由教育部出。我们有跟大学之间也询问过他们针对各个方案的一些意见啊，也有一些调查了啊。那当然，我想从大学这里，当然是希望由教育部这边来做全部的这个处理。我想我们会进一步的当有担当一点啊。这个案子要让它顺利，16年都没有调整过。为什么16年都没调整过？我不相信在这16年没有被讨论过，有被讨论过，每一次都被打回票，因为钱，因为经费的问题，所以教育部就有点担当嘛，就说在这一次调整当中，全部由教育部来买单，我相信所有的学校都会支持，这个案子就没有阻力了。是不是可以这样子？我想这样子了啊！我想我愿意尽我最大的努力啊，从各个面向上来做协助，让我们这个已决定行政院核定的方案里面所增加的这个额度啊，部长，由这个教育部来做。什么时候可以给我们确定的方案？我想确定的方案，其实大概应该这一周就一定会报到行政院去了。那应该他们的核定的一个程序需要一小段时间，所以说我想事实上尽快的，应该是在其实今年年底之前，绝对这个案子应该会成案。
案，成案以后的话，整个经费的相关的怎么样来出，我想我们现在也会开始在思考配套，当然我们也会跟大学之间产生一个互动啊，就是说增加的这一部分，因为事实上他们的预算已经编了，虽然说从校务基金从自筹的这一部分的经费其实还是可以并决算去做的啊，不过这一部分我想我们会来做一个努力啦，不就是说我一定会以重点要帮他们解决这个案子才不会有阻力啦，两个方向，这很确定的嘛，就是要调，因为16年没调过了，在我们大专院校兼任老师的终点费16年没调过了，所以一定要调，就是依照基本薪资的涨幅还有军工教调涨的幅度，对，就是这样子，这两个方向，是，再来第二个部分就是经费，是，所多出来的经费由教育部全权来负担，谢谢，这两个方向才不会让这个案子有阻力啦。谢谢委员的，谢谢委员的这个建议啊，我想我刚刚已经讲了，我会尽我最大的努力啊，由教育部这边来做适当的一个处理，好吗？部长，我再请教一下哈，是，现在经济成长率又下修了，现在连保二都没有了，你应该知道吧？应该看到了相关的资料吧？初步统计处的预估大概是 1.74%， 好像1.74嘛，对。那我们的台大校长说，如果没有能力，连 22K 可能都是太多的，是不是？我想应该是，那如果用这句话来想一想，想到我们现在的马英九总统，好像如果这一句话应该是要送给马英九总统。我想他领了我们多少钱你知道吗？一个月47.6万、欸，不过我想这个还是根据国家的法规去规范总统的薪水，我想我也不适宜在这边做任何的评论。22K 是谁带头去喊这个 22K？ 我想其实必须回头再来看，是我们教育部。我想其实陈委员你也了解，在那时候金融海啸的时候，就业的情况非常不理想。你不用赶着回答了哈，我让你看一份资料了。是，这是大。